了！去你呀！那些春节放炮的搞笑瞬间。过来！看好了！哎嘿嘿！我操！过来！快走，快走！哎呀，完了！对抗期间。我操！杀！外边噼里啪啦放鞭炮，一点觉都睡不着啊！我真服了。都他妈别放了！哎，剪不断呀！哎，这怎么剪不断呀？你们给我昨天炸了我，给你200块钱。啊？给我炸了呀！你去你的。200块钱。啊。那你给我昨天炸了，给你200块钱。行，给我。这是谁放的烟花？今年禁止燃放烟花，不知道吗？知道啊，不是我放的。那是谁放的？俺爷放的，爷放年3岁，俺爷是不是？俺爷从炕跑起来捞了几天，不是我放的。那我领着你去找俺爷的，你帮俺爷抓起来吧。俺爷今年报15了，都是我领着你去找俺爷的都。你在看什么？看人发。我昨天叫你买，你又不买，在这里看人家放有什么意思？哦，我还买，我去年都上你当了，买一大堆，免费放给人家看，人家饭都不叫我吃一餐。我今年我就不买，我也免费看他们的，我还发朋友圈呢。哎呦我的妈！来，这是等会儿这是你，没放炮呀？还没放炮，放炮。来给你变个魔术爷，给你变个魔术。来，老弟，给你变一个魔术。变什么魔术？来，给你变一个魔术。来，姑姑，给你变一个魔术。变什么魔术？走，你走，我给你变一个魔术。OK 啊，也是叫到了一群人。1。这是什么？哎呦我的妈！妈呀，谁这么觉得啊？我感觉安吉这回最起码得3个月都不敢拉粑粑了，太损了。你俩这么无聊，多大的人了还玩炮？咱小时候不都这样玩的吗？你吓我一下子，我吓你一下子的呀。那都多久以前的事了，现在谁还有心思跟你玩？我就是想活跃气氛。我知道，我想回家吃饭了。你看啥嘞？你说，这都腊月23了，咱庄家还这么冷清，一点年味都没有。就是嘞。还是小时候好。老公，俺在家炸了丸子，啥也